操縦不能、管制塔を応答せよ。ダメだ、無線も死んでいる。His friend, which came as some surprise. Hello， 各位晚安呐、啊，欢迎来到雅克时光台。好，现在开始进入那个乾隆谍影的那个幻痛篇。那这边就是直接接到那个原爆点之后，他昏迷了九年那段时间。啊，现在其实可以操控了。啊，现在其实可以操控。对啊，主角是装义肢没错，他的所以他会有人失去了一个那个义肢一个手之后，或是哪个肢体啊，会有幻痛的感觉。这个就是这个作品的这个副标题。那现在这是他刚醒过来，所以那个眼睛还没办法对焦啊。哦，那护士等一下就会发现他醒过来了。九年了，真的很久。我们来看护士在干嘛。非常熟练的在换点滴。有很多很久以前的产物，像老旧收音机，现在看不到了。喂，旁边那个是什么？哎、欸，护士注意到了，我已经醒了，哈哈。Get back, Simon. 哎，收音机。对，就是以前那种收音机，就是播电台啊。V が目覚めた。V。Metal Gear The Phantom Pain。哎，这是标题了。
刚看讲要进入游戏的，其实还没啊，这才是真正的标题。好，那我们就直接进去了。看一下设定，啥温度？Game setting。OK， 没什么特别的设定。赤泉。赤泉。聞こえてますね。声がうまく出せませんか。首は動かせますか。聞こえていたらうなずいてください。还有，我动动脖子，看看是不是已经，我确定醒了，听得到他的声音。上を向いてください。去往上看 ，OK， 往上看。では、どうですか？話せますか？あなたの名前は？生年月日は？覚えていますか？这边要输入名字，这个是 online 用的，到时候要上去 online 的时候会用到，所以他只能打英文，那就打常用的。这什么？哦，生日，どうも。それで、ああ落ち着いてください。焦ることはありません。あなたにお話があります。いいですか。どうか落ち着いて。あなたはずっと昏睡状態だった。ええ、分かってます。どれくらいの長さか。あなたが眠っていたのは9年です。まずい。9年。スネーク很惊讶。靠背9年。大丈夫。大丈夫。落ち着いて。落ち着いて。そう。大丈夫です。大丈夫です。そうです。休んで。気分はどうですか。あなたが覚醒してから1週間、今日は体を起こしてみましょう。ナース。他要让那个スネーク起身走走看看。已经醒来一个礼拜了。昏睡中もマッサージや CPM に加えて。筋肉保持の EMS を続けていました。哦，他有保，为了让他保持肌肉，所以他有用那个脉冲波在刺激他的肌肉，这样。
他现在要让他听，看他。重傷を負いました。大きな爆発で。我靠！碎片都炸到身体里面。救出された時、あなたの体には108個の破片が刺さった状態でした。108。这个数字常拿来用。金属片だけではなく、人の骨や歯までもが体内から摘出された。我靠！里面 不只有碎片呢、欸，还有人的牙齿啊、骨头啊。一部の破片はまだ残っています。それらはつまりあなたの心臓近くと頭部のものです。心臓の附近跟頭部里面也有。こっちよ。頭部の破片は大脳皮質の奥にまで達していました。金属の破片もあるので MRI は使えませんでした。がこれを無理に抜くと脳内出血を起こし、おそらく死に至るでしょう。也就是说，那个时候的那个科学没有办法帮他把这么多的碎片拿出来，尤其头上那个拔起来的话会脑出血死亡了，所以只要让他插着。还有一个。これが今のあなたの姿です。现在的样子。実際に見てください。遅かれ早かれ、いつかは受け入れないと。心臓加速了。気持ちはわかります。ですが自分の腕を、自分の目で確かめてください。右手还在。勇気を。然后自己去确认，他应该很早就知道了。よそこま、よそこま。落ち着いてください。落ち着いて。落ち着きましょう。大丈夫です。大丈夫。大丈夫ですね。大丈夫。そう。そうです。形成手術はまだ体力的に無理です。いや。彼が覚醒したことが漏れてしまった。急がないと。患者が危険だ。オペの準備をしてくれ。オペの準備をするんだ。そう、あなたの覚醒を望まない者もいる。有人不希望他醒来。死んだはずのあなたが生きている。それが外に漏れた。あなたは世界中から狙われる。今すぐ顔を変える必要があります。所以他希望他能够生き残ることはできないのです。あなたを広い世界に出す前にやらなければならないことがあります。あなたの顔を作り変えます。そうするしかない。どんな顔にしますか？还有他换张脸呢、啊。他才能躲过那个不想要他活着的人。老实说，这个呢应该是安来用的，实际上应该是没什么特别吧。看超炫的，你可以选光头。哦，这个有点帅。Brock Chokery， 哦，有胡渣也是挺酷的。嗯，这样看起来像猴子，有点东方人的感觉。这个也是。嗯、他换张脸，全身都变黑皮肤，这点奇怪了。肯达基？没有，有点像而已。有胡子吗？有胡子的一大堆人。它是基本型的脸款啦、啊。好，我是觉得这个挺帅的，选这个好了。发型可以 change， 只有这几个、啊，还是毛多一点，眉毛 type。
不用选太久了，就这样，呼吸。就还是有这个湖。可恶，还是不想要胡子。哎、欸，还可以变长哎、欸，我讲。哇哦，超长，浓密。哇，这个超好笑了，超多毛，叮。不一定啊，那个固蛇就没有了。OK， 其实这个其实不是给他给游戏上，其实应该不会这样的、啊，应该一下下而已、啊。我记得应该不会、啊，这应该是 online 用的、哦。应该是这样吧，青菜了，青菜了，这不重点，还可以改变眼睛、脸颊。噔，好了，这样子了。真的变了、欸，结果真的变了。では包帯を取ります。うん、顔の傷は大丈夫です。実を言うと、この包帯はあなたの命を。这个医生超强啊，瞬间就把他变了。あなたを守るためにしていたものです。今後はエイハブと名乗ってください。名前は過去。啊，糟糕了，后面。变根本来不及啊，你早就被发现了。哇，那个护士啊！医生，我没办法救你。怎么了？给我看这个。これは今日までのあなたです。怎么变回来了？明日にはあなたの幽霊ファントムとなる。哦，糟糕了！哦哦哦哦，有点血丝。医生呢？那护士也GG了，无辜的两个人。这个是谁啊？
くう。喂，谁呀？山田志和兄吗？要我？我靠！没办法挣扎吗？啊，昏倒了。啊，刚刚丢出了药品。啊、他竟然不会死的哦！这两个都太强了，再给你一点，哦，哎呀，手已经换上这个东西了。虎克船长的钩子。最後ここから逃げよう。あの女はどうした？女？俺、いや、俺たちが火をつけて窓から落ちたよ。え？お前は誰だ？俺か。俺はお前だ。では声音怎么一样？九年お前を見守ったイシュエルと呼んでくれ。イシュエル？どうなってるんだ？やっと話せるようになってきたな。世界中があんたを殺そうと。这此刻的影武者吗？怎么回事？ここはもうすぐ燃え落ちる。告诉这个家伙到底是谁啊？看，我突然觉得搞不清楚了。動けないか。よし、じゃあこれでどうだ？那什么兴奋剂？強心剤だ。強心剂。ついてこい。只能用爬的了。医生俱屈。ついてこい。这，我靠！まだ薬が効かないか。看来药效还没发挥。移动好辛苦哦！非常階段で行こう。感觉出来他的手臂有比较瘦一点，肌肉量好像真的变少了。不会帮忙啊，任由我在那边爬，站不起来，没扛。可我看到他屁屁了，屁沟。怎么回事？医院怎么都没人？痛苦啊，这一定很痛苦啊！沉睡了九年，只是回休息了两周而已。まだ無理か。エレベーターで降りよう。
看样子没办法走路了，然后选择走那个电梯，用电梯，要不然史内克根本没办法走楼梯啊。这个画面超级像那个《特工神谍四》最后，我们的固蛇最后在走那个爬那个有那个攻击性的隧道一样，热能隧道。哎，什么东西？果冻？小孩子？精神感应者吗？你要去哪里？なんか来るぞ。糟糕了，电梯也不能坐。我靠！哇哇，他烧起来了！我靠，那怎样？什么怪物啊这？啊，快起来啊！是《惊奇四超人》里面的那个火焰人吗？看，太蠢了，他被那个灭火装置给。GG 了吗？干得太蠢了。太蠢了。的确，史内克没穿什么衣服，不会烧起来。干，他的裤子没烧起来，超强。还是不能站吗？哦，多少可以站？喂。四肢没办法听话的感觉，难过。看，不要再给我看骨沟了。声音要听见了，你说。终于脚可以动了，比较有力。确定我们没有走错游戏啊？安心。这是一个剧情需要。我靠！他手脱臼了。刚刚那个，也原来这次可以自己治疗了。おい見ろあれ。已经侵入进来了，看来不及了，躲不掉了。还可以躲，趁现在他们被自己的烟雾弄到，哎呦，可以走比较顺。OK， 进来了。好，我懂了，这是教学模式。他没看到啊！助けてくれ。我是别人，不是他。
我卡被杀掉。哦，这个家伙好帅啊！哦，不会吧，很残忍呢。我们要看着他吗？哇塞，射肝脏。还活着，fuck！ 这是战争的残酷。啊！哎，这样也被发现了。那面具他戴太，这个，是怎样 ？ID 卡。那确认人名是不是？确认他不是史内克？看是瞎了吗？这看起来也不像啊。OK， 遇到了一个无能大兵。今如知道，最好这样子没被发现。可怜一个领便当的小孩子。还有一个人活着。Shit！ 看，为什么要这样？目标找到就好了啊！谁要这么做？奇怪。糟糕，他两个应该会狙击。果然，拿那种重武器。他是要为了隐藏抓死那个，所以要封口吗？哦呦呦，已经。看吧，哎，备弹出一 ，GG， 死人啊！哎哎哎，所以要靠近墙的时候，它才会自动变成那个。还会变成隐匿状态。这样，这家伙怎么快？看有敌人，哎，看起来不像敌人，怎么了？快跑快跑，跟阿姐一样吗？哎，居然还有别人。网路断了。因为一开始不知道怎么弄。应该很多人都不知道怎么弄。就死在那边。怎么了？靠！那些人真是什么装备都有。快跑！快跑！快跑！你给我！现在真跑了。怎么了？啊！上面那个狙击。所以刚刚没有，如果刚刚往上跑的话，我也GG咯。走，下去吧。
先下去。靠，下面也有。我靠，好多人哦！喂，こっちだ。さあ、入って。落ち着いてください。看，这么多人，等一下一起死怎么办？指示があるまで待機していてください。どうなってんだよ。怎么回事？这是怎么回事？知ってるか？あ、落ち着いてください。大丈夫ですので。前が動かないんだ。こっち看看。ちょっと。ちょっと。又看到 P 勾了。不要再看到 P 勾，为什么你一定要注视那边？很奇怪。哇，我不知道。哦，前后了，完蛋，完蛋，完蛋！排队，排队，准备一起上天堂。他不见人，所以接下来靠我自己喽。啊！应该他刚刚进去那个打完走出来的时候，我们就快速换到那个房间才对。我在想什么？没关系，再一次。对不起，史杰克，你的控制者呆呆的。OK， 拿进去。这家伙还在外面，对啊，真的是大屠杀哎，不分青红皂白，看到是人就杀，活体就砍，活体就开枪。怎么这样大号比较方便？的确啊，如果是病人的话，的确是这样没错。有生过大病人应该都知道。这个要很低，比较厉害一点。哦，好写实哦。这是另外一种的教学模式的方式，让你马上就进入游戏。接下来换我，是不是？欸，我只能看而已。难道我要看？糟糕了，他可能有……这一带应该没有雷达哦。居然没事。いない。ここに逃げてきた。よく探せ。
又走回来了。紛れていこう。うつ伏せになれ。歩幅で移動するんだ。あ？動いたら見つかるぞ。死んだまりだ。假装死掉这样子，不要动。至少是这样有效。喂，这是怎样？哎，他两个不见了，还是这？没办法，只要用 CQC 了。屁啦，无能士兵，四个无能士兵，准备死，干他尿尿了，我以为他很强欸，哦，不是他尿尿，吓死我了！然后奇怪，他那么屌的人怎么可能？哎，火人又来了，还有刚刚那个小孩，这怎么回事？难道他们不是同一个那个组织的？看的是不同组织。哇，摔出去！手榴弹！我靠！只要是炸药系的，应该对他都没什么效了。火箭筒也一样，可他刚刚只怕水而已吧。哇！哇！受伤了。用飞机的，过去了，快走！拆房子了。这个 X Men 嘛，变种人，他一堆黑科技，现在不知道怎么搞了，通过完了，小巨大，不行，现在掰他了，还装消音管怎样？水，
亏他那么强，他怕这个。是是的咯。啊，死了。他变成蒸汽了，对啊，超像霹雳火了。自我修复，哇靠，抽掉，原来是骨折了，不是骨折，扭那个扭伤，脱臼，还能走吗？这里可以耶，不行，会烧起来，屁股烧了，屁股烧了。OK， 我也要枪，啊，没办法，我只能单手拿了。这个结果到底无言？对啊，我也是觉得很无言了、啊。看他刚刚那么强，结果只怕那个东西，超好笑了。看口水都可以淹没他、啊，看敌人，哦，好厉害！真不愧是我的影武者。搜刮他，快！看好帅哦，超帅的动作哦！哎、欸，他又来了。OK， 瞄着这个，那人去哪里了？开枪吗？试试看。我是负责灭火就对了。因为他不让我开枪打的。哎呀，烧起来了，酷酷烧起来了。还是让我开嘛。有了有了，没敌人，哇，病人都死光了，天哪。我来给我推你。他去当诱饵。哦，用声音了。还是真的他去当诱饵。
太帅了。ヘッドシュート。没了吧，刚那位了，可31发，这个子弹反而比较多。收刮一下武器好了。哦，原来是这样子啊，正方形是弹出去。可是手枪有手枪的好处欸，没办法换。手枪有消音管，这个没有消音管。算了，这个时候还管他有没有消音管。金子弹，金子弹，哇，超多！看一下有什么东西。正方已经弹出去了。他已经在外面了，我靠，这枪超强啊！冒起来了，又是哪一个能力者？所以刚刚是火属性，这是土属性啊？不对，这看起来有点像是精神属性。念力系。把门封住的，火人又来了。哇塞，他可能是吸收那个敌人的那个冲击力，然后再说一口气放出来那种能力。子弹弹的到处都是，看，赶快叫消防员来啊！眼睛还发光啊，看超强了。我们要跟他打吗？不会的，还真的呢，麦脑啦，我需要水。啊，发现我们吗？根本就知道我在哪里。没了，一二三，弹。
没有水吗？没有没有，好像没有。开枪看。哦，要爆炸！果然不能对他打。灭气之类的东西。他走上来了。嘿shit， 卡住！不要闹了。好像没有什么水样东西，上面也没有。到门口看看，紧急回避，看根本直接到门口就好了，这样根本就没人知道。Go go go！ 呀，有很多自家小队来了。开枪不行啊，已经不怕子弹了，他前面还有一个帮他挡子弹，给他在吸收那个能量。OK， 糟糕了，糟糕了，螺旋桨！啊！哦呦，变得快了，好像痛哎！哎呦，我的天哪！不过他要都有借位借掉，坦克还是开进来。哦吼！哦，坦克也可以吸收。哎，坦克撑得住哦。坦克也被弹飞了。那个看起来像自走炮啊。哎呀。那到底是来救我的还是来杀我的，还搞不清楚了。原子弹，哦，哦呦，绷带男，一定是你！努力，我靠，超帅的你！上车，上车！哦呦，还系上安全带，真是太乖了。优良示范，
啊有，我的天，消防车来了，对，就对了。哎呀，倒了倒了，快点给他强力锤住。OK， 那个人应该GG了，他怕水。开车注意前面。好，完蛋了，跑到哪去了？他不会飞出来吧？刚那个红色东西。哦。来救火的，反正死了。哎呀，好危险！看，有没有那么惨呢？啊，他死了，结果死在这里。靠飞弹！哦，哇，掉下山，掉下山了！快买啊！何须犹豫？如此大作，不需要犹豫，快买！居然还醒着，然后也没人来找他们。哎，他不见了，他可能只是昏倒而已吗？还说从头到尾都没这个人？哦，演的真像，超棒的！哦，原来是倒过来的。啊，不会吧？PC 的已经出了，何须犹豫，快买！嘿嘿嘿一下，欸，等等等等，现在什么有什么回事？然后火影的那个即视感，那不是卡卡西的某个绝招吗？呀，是我看到幻觉了吗？这是什么天马吗？风云再起，靠，我看到风云再起了，太夸张了，钢弹都来了，我的天啊！オセロット。さあ、どれ。敵ではない。不是敌人，你还打我，你打那么久。哦，不是，是他才是好人。哇，终于看到《特工神谍》系列里面的角色了。靠，原来这个是坏人，这真的是坏人呢。不会吧，怎么变成追马了？搞什么？我们在玩什么？我就搞不清楚了。要过来，看森林大火了，这家伙！哦，怎么都是火？靠腰！我靠！哇，冲过来了！现在，哦，哦，烧起来！开枪，开枪，开枪！呀，还会射火箭！靠，怎么来？
并骑马打上了我。哦，小。不见了。振り切ったか。うわ。快子弹了！哦，好靠近！快子弹！他故意设计的，对不对？靠，有点帅。哇，这怎么了？又怎么了？哎、欸，摔下去了，不是要救我吗？看掉又现在跑到水里面去了。马超强，动物的生命力真是这么强。哎呀 ，S 哎，那什么东西啊？为什么称号是一只小鸟 ？Joko， 好可爱啊 ！S 不错啦，命中率那么高 ，Great。那应该是小鸡吧？嗯，结果还是逃不过吗？这有点像那个《天空神劫》一代的 Psycho Mantis。哎，又不见了，是怎样？出来吓吓我们的吗？哎、欸，我们是以第，不是他的那个第一人称视角、欸、在看他们的，用旁观者的角度在看，好像有人在后面拿摄影机一样。三猫就是，哦，オセロットだ。老多了。ビッグボス。そう、俺だ。ある男から依頼があった。二つだ。就嘴巴，まずはあんたを病院から救い出す。嘴巴的对是对英文版的。その男を助けに行くことだ。覚えているか？9年前のあんたの相棒、カズヒラミラーだ。9年前、あんたたちの軍隊はサイファーに襲われ、あんたも死んだことになった。それも今日、奴らに見つかるまでだ。サイファーだけじゃない。世界中があんたを狙っている。あんたはミラーを救い、これからまたあんたらの部隊を作る。それしか生き残る道はない。まずはミラーを助ける。アフガニスタンだ。アフガニスタン。ミラーの話就是因为山田智和了。这样讲应该大家都知道谁。昏睡していたからな。要去救他。四年前ソ連がアフガンに侵攻したんだ。イスラム教徒が抵抗し、それを西側が支援してる。ミラーは反政府ギリラの訓練中にソ連に捕まった。ソビエト第40軍。その兵力は十数万だ。ミラーを連れた部隊は昨日パキスタンとの国境地帯を出発。
3日もあればソ連軍の駐屯地に着く。数日はそこで尋問され、その後はラーゲリかアフガンの砂漠に埋葬されるか。持って2週間だ。ミラーがやらなくてもいい仕事だった。それでも受けたのはあんたのためだ。あれで行く。俺たちの船だ。 IWC がうるさくなって捕鯨船が安く手に入った。カシム港まで7日、陸路に3日。現地に入ってからは時間がない。それまでに新しい自分に慣れてくれ。捕まれ。我们的 Big Boss 终于逃出来了，接下来就是一路的复仇之计划。新的有马尾嘞，超强！那个时候科技就这么强了。オスロとのブリーフィング。エンブレム、まず、徽章的零件、什么し。幻肢 Phantom Levis。 刚刚那样子一整串让我觉得好像过了两三个小时了，就是现在才过了一个小时而已。次はソ連軍の実効制圧圏だ。ミラーが捕まって10日、残り時間は少ない。砂嵐が去るぞ。
还没能习惯那个手啊。慣れたな。9年ぶりだろうが、ソ連軍主力地上部隊への単独潜入、肩慣らしにはちょうどいい。お、这是这一代最强的东西。我有那个手机壳哦，哈哈，很大了。OK。マップにダワンデーハーという町があるのがわかるか？ミラーはそこに囚われている。だが町のどこに捕まっているかまではわからん。それを探るのもあんたの役目だ。マーカー placed。よし、双眼鏡は持っているな。正面に村がある。見えるか？よし、村が見えたな。双眼鏡で捉えたものに関して詳しく知りたければ連絡をくれ。その対象についての情報を伝える。その村はダウヤロカレ。住民は戦火を逃れるためすでに避難し、今はソ連第40軍の拠点となっている。数日前、ミラーはその村を通ってダワンデーハーに移送された。村にはその痕跡が残っているかもしれん。調べてみる価値はある。位置を忘れないようにマーカーを設置しておくんだ。マーカー placed。これで村の方向を見失わずに済むだ。え、流度可以設定我要去的位置。我看到可以设定他那个目标。ミラーが死ねばミッションは失敗。復讐の機会もなくなる。だが情報が足りん。下調べもなくダワンデーハーに入ればあんたもミラーも危険だ。まずは偵察するんだ。说实在，三毛过了这么多年，你还是穿这件衣服。等到他儿子都出来了，还是这件衣服。状況を知るために双眼鏡に頼ることが増えるだろう。どこからどう攻めるかは。あんた次第。ここから先はあんた一人だ。簡単に言うと人力不足啦。戦場の連中にとってあんたは伝説の傭兵だ。だからこれはあんた一人でやる。あんたは9年の時を超えビッグボスとして帰ってくる。それがミラーの条件だ。情報は随時無線で伝える。油断するな。ミラーの護衛は精鋭ぞろいだった。だが全滅した。残っていたのは護衛の死体とこいつだけ。やつに渡してやってくれ。あんたでなきゃできない仕事だ。要招牌姿势了吗？没有，没有招牌姿势。伝説を取り戻せ。OK， 这是萨尔达即视感。好，接下来呢，这款游戏呢，因为它自由度实在是无敌高，在这个广大的地图中，就是这么大一片地图，你看到有字的都可以过去。然后你想怎么进攻、怎么玩、怎么了解都可以。然后是要先去这边收集情报，然后确定那个他的目标里面有什么东西。反正随便你玩。但是这款游戏有时间哦，右下角有看到 time 开始倒数，其实几乎是几秒算一分钟了吧？没有，那真是秒来算了。
直到这个游戏过了三天，然后这个我们的目标就死了，所以还是要注意。可以加速目标的时间啊，然后可以操控一些东西，像这个换成手很好笑，手可以用，手可以喷射出去。对，我看他介绍有讲，可以当洛克飞拳，不是洛克飞拳，火箭飞拳，就是那个无敌铁金刚所使用的东西。然后这个是热能拳，因为沙漠非常热，所以你看到就是一片绿。热能没用，是晚上才会用到。啊，暂时没东西。虽然说马速度很快，但是在这个大片地图里面就是要跑很久。可以左侧，这样子的话，敌人在看到你在那跑的时候，你只看到一只马在跑。OK， 那个是主要目标。在越过这个山头，挺远的。哇，看到了。待て、ソ連軍の監視だ。見張りがいるはずだ。双眼鏡で確認してみろ。視界の中央に敵を捉えるんだ。现在确认有多少人？仮設トイレだな。隠れるなら敵に見られないよう注意してくれ。倒した敵を隠す場合も同様だ。那是厕所，临时搭建的厕所。看有没有人在这里。叫我去，我敢。意思怎么翻的我不知道了，刚刚跳过那个。有花，花可以采。そいつは薬効植物の一種だな。持ち帰ってくれ。いつか役に立つ時が来る。OK， 看到人了。対象にマークがついたな。それがマーキングだ。双眼鏡やカメラのズームで敵兵や車両を捉えればマーキングができる。マークした対象の位置はマップでも確認可能だ。その監視所は比較的手薄だな。そこで肩慣らしもいいだろう。敵兵の対処法を思い出すんだ。アドバイスが必要なら連絡してくれ。了解。敵を避けて進むか
倒して進むか、あんた次第だ。だが状況が急変することもある。武器、蛍光品をしっかり確認しておけ。いつでも切り替えられるようにな。我想要获得一些情报，想一下啊，这边的警卫算是那个配置的那个人员算是少啊，我过去，先过去好了。敵の視覚、聴覚、あらゆる感覚に注意しろ。敵が近い時は姿勢を下げてゆっくり動くんだ。OK， 那边还有一个。啊，没听过的语言，这应该没办法，没办法逼问他一些什么东西。问他这个好了，伙伴在哪里？哇，听无？ボス、敵の言っていることがわからないか？听不懂。やはりか。需要翻译官。頭の角が言語やの神経を圧迫しているらしい。ロシア語の通訳スキルがあれば、ソ連兵の言葉を同時通訳できるようになるんだが。所以现在没办法。倒した敵は覚醒。目立たない場所はないか？先把它藏起来。厕所是好地方。Great。有一个展望台，上面有东西吗？看看，没人，视野很好。里面有一个厕所。好，我的实际目标物在那里。好吧，下去了。都不能打。不想浪费弹药，还是慢慢靠近他好了。把他拖过来。Guard post captured.好，各位，把它放在这里。OK， 我记得它可以远距离叫马，马嘞。
有人叫。哎、欸，奇怪嘞！哎呀，晚上了。哎、欸，采药。Great。ワームウッド、別名ニガヨモギだ。ファントムシガーの原料になる。馬の背中に隠れれば、敵の目を避けつつ移動することができる。敵の監視所やラープを避けたい時などに有効だ。嗯，没办法远距离叫马吗？奇怪。那麻烦嘞，忘记怎么按了。我看网络上有，我看那时候刚那时候简介有教啊。Extraction arrived at Mother Base。奇怪。L1 吗？敵の視覚、L1 不是啊。あらゆる感覚に注意しろ。哦，口笛啊。近い時は姿勢を下げて。哦，我知道了。Thank you。来不及。反対に姿勢を上げて早く動くと敵に見つかりやすいぞ。晚上了，晚上的敌人看到我们就比较不会那么看得到。有人在家吗？没人。そろそろダウヤの彼、敵の拠点だ。村の中は敵だらけ。いきなり踏み込むな。まずは偵察だ。村を見下ろせる場所はないか。 OK、 下来吧。哇哦，晚上的话，从外围过去吗？哎呦，他在打那个探照灯，前面有个机炮塔。进来建筑物里面。哎，粮仓。有迫击炮。应该在建筑物里面。
拠点の CP が使っている通信機だな。そいつで HQ と通信しているんだろう。壊せば CP と HQ の連携を遮断できるかもしれん。哦，有把它关掉的话，指挥官就没办法对应到他那个下面的这些小兵了。是不错，但也要被发现才会有效啊。两个人在讲话。Думаешь, у него все сложится? Слышал все эти слухи о тех городах? Утечки, радиации, все такое. Это только в городах, где испытывают ядерное оружие. Говорят, советские реакторы самые надежные в мире. Надеюсь, ты прав. Давай. Погуши, не беруйте.开门蛮恐怖的。喂，这样还没人发现。OK。没人。好，拿。燃料资源。已经到了目的地了。有什么资料？我靠，太先进了吧！还会热热的耶，资料更新。哦，太好了。在这里。その建物だ、ボス。ミラーはそこにいる。已经找到了。太好了。换枪。矿物。OK。那我们的任务达成了。好，下去吧。啊，出口。不能慢一点开门吧？他出来。看，竟然没发现。
Ща.被发现感觉快躲草丛里往下去从这边过去的话，要把他们这边都给他弄昏，才能从马跑过去。不然从这边绕一大圈，很累的。好吧，没办法，可怜的小兵们。物资欸，那个家伙睡着了怎样？跑去打盹了。するかスイッチを切れば拠点内の照明や監視カメラを無効化できるだがそうなったら敵も異常に気づくだろう手を出すなら迅速になるナイスピアホル被发现居然刚居然没有，就是找到这个人，就被他发现了。OK， 可以出去吧？Я не думаю, что мы герои. Скорее всего, мне будет написано, что коммунизм это зло. Но что он решил?
решила, что капиталистический мир ушел. Нига лягут, пора чу. Не то чтобы единая коммуниция, ладно. О, как худу! Удачи. Тут мой ёйк.杀了！哎，没有，是麻醉枪。还好，他应该睡着了。哎，没有，死了耶 ，GG 了。啊，刚那时候没有选择。家伙组躲那么快，再上去吃。我想要关掉那无线电说。家伙应该不会转身。被拉进来。白天了，有开车的声音，怎么搞的？Come on. 这还是送货的吧。哦，他要开车了。
是往那边开的。OK， 刚好绕出去了。目前还没拿到纸箱。有个兵，哦，两个，他们两个最后走出来了，好基友。所以不能大拉拉的走过去哦。目的地在那边了，这边会有一个看那个监视所，监视等级很低啊，这边比较高一点点吧，还是低。先通过这边吧。后面有那个就麻烦了。哦 ，Wait， 他们怎么走那么慢呢？这样我没办法快乐跑过去。啊，从那边。无能士兵两个人。監視者だ。見つかるな。好，看到。在里面了。通过这里才行。哇，这要怎么通过啊？后面那家睡着了。从这边好了，这边有一个监视所。我去吧。东西，钻石哎、欸，呀些，原石，卖钱的，他跑走了。この荒野を歩いて行くのか。馬を使え。马从哪来啊？超强了，突然蹦出来。
可以绕过去，绕过去了。看着应该是可以绕过去。Yes， 成功绕过去。他没注意到。变得好像炼金术士一样，到时候炒采药。晚安喽，各位，大家都累了。我也差不多了，等我到了目的地，差不多要休息了。羊，黑色的羊。我看过他那个啊，跑走了，跑走了，跑走了。その羊はカラクル羊だ。牧羊としては最も古く、毛皮も最高級。食肉としても利用されるが、そんなところでは食べるなよ。睡着了，睡着了。就睡着。哈。踢。踢，行了。快跑吧，现在还没办法把他送回家，以后就可以把他送回家了。好像是钻石哦，钻石的原石。Yes， 目标在这里。Marker placed。车子，刚刚那台车，刚那台车到这里哦。所以刚刚如果搭那台车，就直接到这里来了。OK， 接下来就是救他了。哦，那我们今天的实况到这边了，我们已经找到他的村落了。
Extraction arrived at mother base. 拜拜了各位，祝各位有美好夜晚啦。游戏中也是晚上，拜拜。